一个新的小节六，这个六啊，其中包括五，因为五是金木水火土嘛。你看这个，六腑，五脏六腑，每一脏对应一个腑，那其中第六个呢，它就是整个的这个胸腔，整个的腹腔加一起啊，这个叫做六。佛家讲呢，这个眼耳鼻口舌身意，身就代表土啊，其他的就是这个是五官，再加上这个第六呢意，意就是无形的了。你看身它是有形的，包括其他都是有形的，唯独那个是占一个无形的意啊，意念。这是比较典型的。当然这关于这个七情六欲啊，这个六欲还有很多种其他的说法，是吧？包括现代的说是什么求知欲啊、表达欲啊等等啊，他的认知我们就挑最典型的，身上都能看得见摸得着的，是吧？就是整个它是成一个体系的。那还有呢，六六大顺啊，实际上这个六到底顺不顺呢？这个六啊，你要知道它是这个代表这个坤啊，老阴，学过易经的知道九代表老阳，这个是老阴。那阴呢，它首先就是它的意思就是顺啊，而且要顺，因为阴它是散乱的无形的，它就是要顺你才能顺。其实往往它六它不见得就顺，反而是不顺啊。我们中国人都讲吉祥话嘛，啊，要衬托一个能量嘛，要加持你嘛，是吧？这个就是起到一定的这个作用。总之，这个六啊，你一定要想到五，因为五是基础，天一生水，地六成之，它加了一个五，就变成六，啊，五是一个中数。还有我们说一些形象的，比如说，六爻。啊，它是由两个卦组成，上下，啊，分别是三，就是由三组成的，啊，两个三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六爻里面也讲究这个六神，啊，也就是说青龙白虎朱雀玄武勾陈腾蛇，啊，勾陈代表土，对吧？它就反正就是，金木水火土，再加一个呢，那个要不就是土，要么就是一个无形的东西，啊，其他都是有形的。还有就是六合，六合就是由十二生肖它其中的六对组成的，两个合在一起。还有很多很多，那比如说六兽，我们常吃的常养的五种家禽啊，其他的刚好它就那么就是六个，反正它